那我们所有的工具都只有1格耐久，开始万物1耐久，玩家数字土芬芳，而且那边只有1格啊！嘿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1格耐久生存。不过请稍安勿躁，我们丝毫不慌。虽然理论上只有1格耐久，但是一切恐惧都源自于火力不足。这么一来，这个生存不就从难搞变难搞了吗？嘎了，嘎了，嘎了！花好雨来了，我可爱的小村民。那首先的话，跟小块铁相扑。为爱可随便吗？哎，等一下，这门手你怎么有1个内疚啊？不过丝毫不慌，要想来自负挖矿环节只能少。嘎了，嘎了，嘎了！哎，不是，你给我使用万毛！哦，小鸡，你怎么有一把满耐久的狗子呢？哦，是过瘾。哦，你教的肯定作弊喽！开玩笑，我常用的好不好？我从来都不搞那些有的没的。其实吧，这个就是一个什么都好背。哎呀，观众朋友们，终于他喵的不用担心耐久的问题了。就是猎人棍！哎呀，大哥，我就路过一下。特乐是2个先上线。首先的话，那下一步，嘎你就草。